水，一点一滴，一心一意，灌溉着庭院的花草。花草有了阳光和空气，吸取了养分，成就了天分，打造一个美丽又舒适的环境是我的责任。每天啊，看着无数稚嫩的小生命从土壤中冒出来，然后茁壮，看他们无畏风雨，不断成长，那坚定不移的样子，我很骄傲。我用心照料着，让他们在每一个盛夏释放每一段娇艳，一遍又一遍，心里满满的尽是感动。南方的园丁日夜灌溉，南方的花草日夜成长，终于开花结果。南方大学学院，灌溉我的天分。